诸位啊，咱们今天正式开讲。首先，我得问你们一个扎心的问题：你们觉得一个人这辈子赚到了几辈子都花不完的钱，拿到了全世界最高的荣誉，他晚年就一定过得舒心，受人尊敬吗？现在的人啊，往往只盯着表面的繁华，都不懂背后运行的规律，总以为只要有钱有势，命就算好了。错了，大错特错。今天我就拿那个圈子里最典型的2个真实案例，给大家扒开这个顶流背后的风水真相。你看啊，在咱们以前那个特别辉煌的南方电影圈里，有2位真正的泰山北斗，这2人可是同门师兄弟，从小跟着一位严厉的戏班师傅学艺，都是从底层翻跟头挨打挨骂熬出来的。咱们给他们起个代号，师弟呢后来成了享誉全球的某国际功夫巨星，我们就叫他西哥。大师兄呢体型有点胖，但身手极其灵活，在圈里地位极高，大家见了他都得恭恭敬敬叫一声大哥大，我们就叫他 H 大哥。这师兄弟俩年轻的时候那真是用命在拼，在那个没有电脑特效的年代，从高楼上往下跳，那是真跳啊。他们可以说是用血肉之躯硬生生砸出了华人动作电影在全世界的招牌。这2个人的事业成就有多高呢？西哥拿到了那个大洋彼岸，全世界所有电影人都梦寐以求的某国际最高级别电影终身成就奖。而 H 大哥呢，最近也拿下了咱们华人圈子极其有分量的某地区老牌电影大奖的终身成就奖。按理说这2人都应该是功德圆满，万人敬仰了吧。但是诸位记住了啊，事情要是这么简单，就不叫命理了。大家去某社交平台上、某短视频平台上搜一搜，看一看，极其诡异的反转出现了。只要一提到这位享誉全球的西哥，底下的评论往往是冷嘲热讽，什么管不住下半身啊，什么对亲生骨肉薄情寡义啊，评价那是相当负面。可以说地位越高，骂他的人越多。可是反过来看，那位胖胖的大师兄 H 大哥呢，网上只要一出他的新闻，底下的评论清一色都是夸的，这才是真大哥，仗义，实至名归。你看，同样是叱咤风云的影坛大佬，同样是功勋卓著的泰山北斗，为何在观众心中的风评却是天差地别？很多人说，哎呀，这是因为现代人仇富，或者是因为2人的性格不同。我跟大家讲，根本不是那么回事。古人的智慧咱们得好好学，这背后的根本原因在咱们易经里早就讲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了。今天我要教你们的第一个极其重要的命理真相，就4个字，诸位一定要刻在脑子里：德位相配。什么是德？德就是你的品德，你的修为，你对身边人的情谊，你承担的责任。什么是位？位就是你的名气，你的财富，你的社会地位。易经的规律告诉我们，万事万物都要讲究阴阳平衡。你们要明白，你的名气和财富是阳，你的厚道和修为是阴，孤阳不生，孤阴不长。一个人如果只有极大的名气和极多的财富，却没有相应的修为去承载，那就是灾难的开始。我换个生活中的比喻给你们听，人的命运就像是一棵树，你的品德和修为是你扎在地下的根，你的财富和名声是你在地上的枝叶。如果你的树根扎得不够深，却偏偏长出了满树的参天枝叶，结果会怎样？对不对？只要稍微刮一点风，这棵树连根都要拔起，
咣当一下就全倒了。再给大家打个比方，这个道理啊，你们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杯子装水，你的德行就是这个杯子的大小，你赚到的钱，得到的名气，就是往里面倒的水。H 大哥呢，他虽然看着满脸横肉，长得凶，但他是个大杯子，他重情重义的心胸装得下他赚来的名气。而 C 哥呢，他的名声大到了太平洋那么大，可是他在某些做人做父亲的责任上，这个杯子却漏了一个大洞，水满则溢，溢出来的是什么？溢出来的就是丑闻，就是骂名，就是晚年的风评反噬。我再重复一遍，诸位记住了啊，财富和名声如果大过了你的修为，那就不是福报，而是老天爷在给你下催命符。不管你拿了多少个终身成就奖，不管你在外面多风光，天道是极其公平的，你在这里欠下的债，老天必定会在另一个地方让你加倍偿还。你看啊，C 哥在电影上的贡献毋庸置疑，可以说是百年一遇的奇才。但是当他的财富和地位达到了顶峰，成为了所谓的王的时候，他在私生活和团队关系上的缺口，就成了破坏他整体风水磁场的致命伤。这就导致了即便他得到了全世界的掌声，却失去了最核心的人心。所以诸位啊，不要天天羡慕别人赚了多少钱，当了多大的官，你要先摸摸自己的良心，问问自己，如果老天爷今天突然砸给我1个亿，或者突然让我当了全网爆红的大明星，我的德行，我的修为，能接得住这泼天的富贵吗？接不住，那就是灾。那么具体到这2个人身上， C 哥到底是犯了易经里的哪一个大忌，导致他身边的人满腹牢骚？他那个庞大的特技团队为什么总是留不住核心的人心？而 H 大哥又是靠着什么卦象镇住了整个圈子？现在的人啊，当个小老板，做个小主管，稍微取得点成绩，尾巴就翘到天上去了，总觉得全是自己一个人的功劳。我跟大家讲，你只要敢这么想，你的运势就开始往下坡路走了。为什么？易经里早就讲过了，这就是咱们今天要讲的核心卦象，乾卦里的亢龙有悔。你们看啊，这位C哥当年在某华人影视圈，那简直就是神一般的存在。他打破了以前那种硬桥硬马的死板功夫，把杂耍、喜剧、玩命的动作揉在一起，开创了一个全新品类。后来更是冲出亚洲，打进了某海外最大的电影大本营，成了全世界都知道的超级英雄。为了配合他这个超级英雄的形象，他组建了一个极其庞大、极其专业、纪律极其严明的特技团队，咱们就叫他 C 加班。这个 C 加班在当年有多牛？毫不夸张地说，那就是业内最顶尖的特技敢死队。为了达到电影里那种让人惊掉下巴的视觉效果，这帮兄弟跟着 C 哥，那是真敢拿命换了。断手断脚是家常便饭，连保险公司都不敢给他们卖保险。可是诸位，你们发现没有，几十年过去了，这个拿下了无数个某著名电影节最佳动作设计奖的传奇团队，除了 C 哥自己在这个金字塔尖上大红大紫，底下的这些拿命拼的兄弟们，有几个在台前露脸呢？有几个成了大明星？几乎没有。甚至到了后来，不断有老班底的成员跑出来发牢骚，说心里不平衡，觉得自己的断胳膊断腿配不上自己拿到的那点个人名气和回报。很多兄弟最后也是黯然离场。大家想想，
这帮人跟了C哥半辈子，为什么最后会是这么个结局？这就是很多人不懂的团队风水学。易经64卦里，第一卦就是乾卦。乾卦代表什么？代表天，代表阳刚，代表自强不息，代表那种不停往上冲，想要发光发热的能量。C哥这个人，他的命理格局里，这种乾阳的能量实在是太强了。他在电影里的核心永远是我是那个唯一的，不能被替代的大包大揽的超级英雄。这就带来了一个极其严重的问题。诸位记住了啊，在风水磁场里，孤阳不生，孤阴不长。你把自己打造成了天底下最亮的那颗太阳，阳气极盛，光芒万丈。那么你身边的人就只能被迫变成星星，变成月亮。可是对不对？只要太阳一出来，星星的光芒是不是全都被掩盖了？老百姓在屏幕上永远只看得到C哥一个人大显神威，底下那些替他挨打、替他试戏、替他做危险动作的兄弟们，全都被罩在了他巨大的阴影里，只能当默默无闻的幕后工具人。这就犯了乾卦里的最高警示：亢龙有悔。什么叫亢龙？就是这条龙飞得太高了，高到了没有任何人能跟你并肩，高到了你吸干了周围所有的阳气。这个时候物极必反，悔就来了。我跟大家讲，人与人之间的关系，不管是一个大剧组，还是你们公司的一个小部门，它都是一个活生生的能量场。大家都是出来混口饭吃的，都渴望得到认可，得到名气，得到利益，这就叫生气。可是在C哥建立的这套高度商业化、国际化的雇佣兵体系里，所有的聚光灯、所有的台词、所有的核心红利，全都精准地打在了他一个人身上。对于C家班的兄弟来说，集体荣誉确实有，行业奖项确实拿了，但是个人的成就感被彻底剥夺了。时间一长，兄弟们心里的怨气、委屈、不平衡，就会形成一种极其可怕的负能量磁场。当一个团队里只有老大一个人在吸气，底下所有人都在漏气的时候，这个团队的风水阵其实就已经破了。看似坚不可摧，实则离心离德。为什么晚年总有人出来指责他？这就是亢龙有悔的现实报应啊！你赚尽了天下的风头，就必定要承受背后的众叛亲离，这是老天爷定下的因果，谁也逃不掉。古人的智慧咱们得好好学。你如果现在是个当领导的，是个小老板，你一定要反思，我是不是那个把功劳全揽在自己身上，让手下人连汤都喝不上的亢龙。如果你是，赶紧改，因为你这叫在损自己的福报。好了，咱们再说回当年那个圈子。既然C哥这种一家独大的模式容易招人怨，那有没有人能破解这个死局呢？当然有。这个人不仅破了局，还把自己活成了一个巨大的聚宝盆。他虽然长得胖胖的，一脸凶相，在片场骂起人来能把人吓得腿软，但是无论是当年的老派武打巨星，还是后来名震天下的某僵尸片祖师爷，甚至某位拿了最高国际大奖的华人影后，见了他都得恭恭敬敬地鞠个躬，叫一声大哥大。他带出来的团队，那叫一个百花齐放。兄弟们不仅有钱赚，有戏拍，还能个个当大明星。他到底掌握了易经里的什么绝世天机，能让这么多桀骜不驯的五行兄弟对他死心塌地？这就必须要讲到易经里和乾卦相辅相成、最包容万物的一个卦象了。我跟大家讲，人生的智慧很多时候就像咱们老祖宗
画的那个太极图，一半是极致的白，光芒万丈，另一半是深邃的黑，包容万物。你不能光想着自己怎么耀眼，你得学会沉淀，就像一块高反差的纯黑背景板一样。你只有把自己压下去了，才能把别人衬托得更加闪亮。你看啊，这位 H 大哥早年在圈子里摸爬滚打，后来拉起了一支自己的队伍，咱们暂且叫他 H 加班。同样是带队伍，同样是拍那种拳拳到肉的动作片， H 加班和 C 加班的画风，那简直就是两个极端。如果说西哥的团队像是一台冰冷、精密、高效的现代商业机器，里面全是没有感情的齿轮，那 H 大哥的团队就像是一个极其传统，甚至有点护短的老派江湖帮派。 H 大哥在里面就是个绝对的大家长，他凭什么能镇住这帮桀骜不驯的五行汉子？凭什么能让某社交平台上、某视频平台上的网友几十年后依然对他好评如潮？这就得讲到咱们易经与理和乾卦恰恰相对的另一卦坤卦。诸位记住了啊，易经坤卦里有一句极其著名的话，叫地势坤，君子以厚德载物。这是什么意思呢？小学生都能听懂，就是大地。你看咱们脚底下的这片大地，它从来不炫耀自己有多高，它永远都在最低处。你往它身上泼脏水，它接着；你往它身上扔垃圾，它也接着。可是只要你给它播下一粒种子，它就能用自己的营养默默地把这粒种子滋养成长天大树，这就叫厚德载物。H 大哥的命理格局和行事作风，走的恰恰就是这条深厚宽广的坤土之道。我给你们举几个最现实的例子，你们就知道这位大哥到底有多狠了。在 H 大哥的剧组里，虽然他是绝对的权威，骂起人来极其严厉，但他绝不吃独食。只要是他导演或者主演的戏，他一定会想尽一切办法给手底下的兄弟们安排有台词、有戏份的重要角色，哪怕是极其出彩的大反派，他也愿意给兄弟们演。你们想想，当年红遍大江南北，开创了一个时代风潮的某僵尸片开山鼻祖，他当年就是在 H 加班里出来的。如果 H 大哥也像别人一样，把所有的光环都死死摁在自己头上，哪里还会有后来那位祖师爷的百花齐放，还有后来拿了咱们华人史上第一个某国际最高电影奖项影后的那位女侠，早年也是受过 H 大哥极大的提携和保护的。包括后来圈子里非常出名的某 Q 性动作指导兼主持人，某 Z 性反派专业户，哪一个不是从 H 大哥的羽翼底下一步步走到了台前，赚到了属于自己的名和利？你们要明白这个道理啊！出来混江湖，兄弟们跟着你，不是来听你画大饼的，大家是要养家糊口的。H 大哥不仅给钱给名，最难得的是他极其念旧，极其重情义。那些跟了他几十年的老兄弟，哪怕后来年纪大了打不动了，甚至犯了错，只要 H 大哥有口饭吃，就绝不会饿着他们。这就是大地的包容，这就叫水墨宣纸般的底色，自己退居幕后，让兄弟们在纸上尽情挥洒。各位当领导的，当老板的，你们好好听听，这叫什么？这就是最高级的风水聚财阵。你以为让出一点利益，让出一点镜头，是自己吃亏了？错了，你给了别人机会，别人就会对你死心塌地。你包容了别人的短处，别人就会在关键时刻替你卖命。在那个极其讲究资历和辈分的圈子里，
H 大哥用自己的坤卦智慧，用这种极其浓厚的人情味，深深把 H 家班打造成了一个谁也撬不走的大家庭。这就好比阴阳消长，你放下了那高高在上的阳，用宽厚的阴去承载大家，大家反而会把你捧到最高的位置上。所以圈内圈外，哪怕是脾气最大的刺头，见到 H 大哥都得心甘情愿地叫一声大哥大。这不是靠权势压出来的，这是用真金白银的情谊和深厚的德行，一点一滴聚起来的人心风水啊，对不对？古人的智慧，咱们得好好学。你一个人再能打得过时代的洪流吗？命运就像河流，你改变不了流向，但你能改变自己的位置。你站在岸边，一个人孤零零的抵挡洪水，早晚被冲走。但如果你把自己变成了一片广阔的湖泊，所有的河流都会心甘情愿地汇聚到你这里来。说到这里，大家可能看明白了，C 哥的孤阳和 H 大哥的坤土，造就了他们手下两大班底截然不同的结局。那么这种雇佣制和江湖情谊的碰撞，到底对我们普通人的人脉经营有什么致命的警示？为什么说千万别把你的朋友和同事当成工具人？诸位啊，咱们接着聊。前面咱们把 C 哥的孤阳和 H 大哥的坤土掰扯明白了，我得给所有在社会上打拼，当个小老板或者正带这个小团队的朋友们，敲一记震天响的警钟。很多现代人啊，读了几本西方管理学的书，就觉得学到了真理，天天把利益最大化、雇佣制、末位淘汰挂在嘴边，把手底下的人、身边的朋友当成无情的工具人。我跟大家讲，你如果这么干，你这叫在亲手砸碎你自己的人脉风水盘。你们要明白一个极其高维的命理真相，人际关系就是你活生生的每天都在移动的风水阵。咱们常说看风水，很多人以为就是家里摆个貔貅，桌上放个水晶洞，错了。真正的风水大师看什么？看你身边聚的是什么气。大家想一想，太极八卦图，极高的黑白对比，纯黑的底色里包着一点白，纯白的底色里含着一点黑，这就叫阴阳流转，生生不息。咱们做人做事就像铺开一张宣纸作画，你不能全篇都是刺眼的高光，你得有那种深邃的墨色去托底，得有水墨晕染的包容感。或者咱们打个更现代的比方，就像你拍个短视频，你不能单机位永远只给自己推一个占据全屏幕的大特写，对不对？你得把画幅拉开，给身边的配角留点镜头，这画面才能有纵深，故事才能讲得长久。咱们回过头来看看 C 哥的 C 家班，那是一个高度商业化、专业化的机器。C 哥是绝对的核心老板，一切运转都是为了把他推向国际巨星的王座。兄弟们卖命干活，拿死工资或者特技费，行不行？在商业上当然行，效率极高。但是在风水命理上，这种模式叫什么？叫截断生气。你看啊，底下这帮兄弟替你挨最毒的打，跳最高的楼，结果在荧幕上连个正脸都没有，他们的事业一眼望到头，个人的知名度和片酬永远被压在一个天花板下面。人在绝望和心理不平衡的时候，散发出来的就是怨气。当你的团队里充满了这种觉得付出与回报不成正比的怨气时，你的风水阵就全是煞气。这就是为什么C哥事业那么辉煌，晚年却总有老伙计出来倒苦水，因为你把他们当成了消耗品，你把气给吸干了，这叫杀鸡取卵。
反过来，咱们看看 H 大哥的 H 家班老派帮派江湖情谊。我跟大家讲 ，H 大哥在利益分配上深得易经里损卦与益卦的精髓。损和益是相辅相成的。你以为把钱分给兄弟，把出彩的角色让给兄弟，是你自己损了？错了。易经告诉我们，损下益上，其道上行；损上益下，民说无疆。你作为大哥，把原本属于你的光环分下去一点，把利益让出去一点，这就是在放弃。手底下的兄弟们得到了滋养，他们能在你的平台上有台词、有戏份，能成名成角，他们感受到了你的重情重义，反馈给你的就是绝对的忠诚和感恩，这就叫聚气。H 大哥不仅给机会，还极其照顾兄弟们的生活。谁家里有事，他第一个掏钱平事儿。老伙计就算能力不行了，也尽量养着。这种浓厚的人情味，就像一个巨大的磁场，把所有人的量死死地吸附在一起。这就是一个完美的聚气风水阵诸位，你今天让出去的一分力，就是你在无形中给自己补的一分财库。你今天提携的一个兄弟，就是你在命盘上给自己种下的一颗贵人心。所以哪怕到了晚年， H 大哥不再像当年那样呼风唤雨了，但只要他一句话，整个圈子里的大腕儿谁敢不给面子？那些当年受过他恩惠的巨星，哪怕成了某国际影后、某一代宗师，见了他依然毕恭毕敬。这就是人脉风水的终极福利。所以诸位记住了啊，千万不要把身边的朋友、同事、下属当成你向上爬的垫脚石。你把别人当工具，老天爷就把你当工具。你算计的越精明，你的福报漏的就越快。你要像 H 大哥那样，懂得吃亏，懂得让利，懂得在纯黑的底色中去成就别人。你成全的人越多，你的风水盘就越大，你的命就越硬。讲到这里，事业和团队的风水咱们算是看透了。但是哪怕你事业的风水做得再好，如果你的师德出了大问题，照样会把你的晚年砸得粉碎。细哥在人脉风水上吃了独食，这还不是最致命的。真正让他晚年风评一落千丈，甚至连带亲生骨肉都连连出事的，是他犯了咱们修道之人命理学上最忌讳的一条死罪——桃花孽债。你们肯定都知道那句著名的公关名言：我只是犯了全天下很多男人都会犯的错。这句话一出来，算命先生看了直摇头啊！为什么？因为这句话彻底败光了他祖上的德行。现在的社会上，很多人以为自己有点钱了，当个大老板了，感情上风流一点无所谓，觉得这叫有魅力。我跟大家讲，大错特错。我的揭开一个连很多算命先生都不敢直说的因果现世报。咱们回过头来看看这位西哥，当年他在圈子里地位如日中天的时候，发生了一件轰动全城的大事。他跟某位选秀出身的年轻女星搞出了一段情，最后甚至还生下了一个私生女。面对铺天盖地的媒体追问，西哥当年在新闻发布会上说了一句惊天动地的名言，诸位肯定都听过。他说：我只是犯了全天下很多男人都会犯的错。大家听听，这话轻飘飘的，好像是个男人都会这么干一样。可是我跟大家讲，这句话一说出来，懂命理的人、修道的人听了，那是直摇头、直冒冷汗啊！为什么？因为这句话彻底败光了他命盘里最核心的阴德。易经和道家修为里讲究什么？讲究承负，也就是因果。
咱们命理学里有个词叫桃花，很多人以为桃花就是有女人缘，有男人缘，其实不是的。桃花本来的面目是人缘、观众缘。你作为一个国际巨星，你的桃花旺，那是老天爷赏饭吃，让全世界的观众都喜欢看你的电影，这叫正桃花，是你事业的贵人。可是当你控制不住自己的欲望，把这股能量用到了不该用的地方，搞出了人命，还不愿意负责任的时候，这朵桃花就变异成了要人命的桃花煞。这几十年来，西哥对这对母女是怎样的态度？不闻不问，甚至在公开场合当他们不存在。你以为你不认账，这笔债就不用还了吗？你以为你用公关手段压下去了，用金钱封锁的消息，天道就看不见了？诸位记住了啊，在道家的修为里，最忌讳的2个字就是亏欠和失责。那个小女孩，那是你的亲生骨肉，是你的血脉，你不养、不教、不认，这就是极其严重的造业。你在人间欠下的这笔巨大的情债和抚养债，老天爷这笔账算得清清楚楚，会直接从你的福报库里抽走相应的额度去填补。更可怕的是什么？很多人不懂，父母的风水就是儿女的起跑线。你这种因为逃避责任而产生的煞气，是会直接反噬到你名正言顺的子孙后代身上的。大家去看看西哥那位名正言顺的亲儿子，当年顶着龙太子的光环出道，手握全圈子最顶级的资源，无数大咖给他做配角，结果呢，他却沾染了极其严重的法律禁忌，犯了不可挽回的大错。不仅自己的大好前途彻底毁了，还连累他老子到处跟着鞠躬道歉。加上后来某次重大灾难捐款时，西哥又卷入了疑似诈捐的负面风波里，公信力碎了一地。你以为这只是他儿子自己不争气吗？你以为这只是流年不利吗？错了，这在命理上叫祖上德行有亏，福泽漏光，无法庇佑子孙。你把你一辈子的好运气都消耗在个人的英雄主义，消耗在烂桃花和逃避责任上了，你的福报是个定数。你自己提前透支光了，你的后代拿什么去抵挡人生的灾劫？这就是现世报啊！咱们反过来看那位 H 大哥，虽然长得凶神恶煞，在电影里动不动就演黑帮大佬，可是他的私生活极其稳定，他的公众形象始终和义气、顾家、护短紧紧绑在一起。老大哥平时在片场再怎么威风八面，回了家照样是个重情重义的好丈夫、好父亲。所以你看 H 大哥的晚年，虽然身体不如以前了，但他走到哪里都有徒弟搀着，有兄弟敬着，子孙满堂，口碑越来越好。这就叫把桃花转化成了正向的人缘和家族的凝聚气场。诸位啊，你看这2位大佬的人生剧本，是不是比电影还要精彩，比电影还要发人深省？我跟大家讲一句掏心窝子的大白话，男人这辈子最大的风水就在你的家庭里，在你对待伴侣和骨肉的态度里。亏妻百财不入，亏欠骨肉，那是绝后的风水。你今天逃避的每一次责任，未来老天爷都会连本带利地从你最在乎的地方拿走。诸位啊，前面咱们把 C 哥和 H 大哥的命运剧本拆解得明明白白，很多人可能听得心惊肉跳，都在评论区或者心里犯嘀咕：哎呀，老祖宗说的因果报应太吓人了。那我现在已经是个普通打工人，或者是个刚起步的小老板，我该怎么避开这些坑？我该怎么改变自己的命运呢？
你们只要把这3个连神仙都在用的护身符学明白了，用在生活里，我敢保证，你的财运、你的人脉、你的家庭风水，绝对能迎来一个大翻身。来，咱们竖起耳朵，一个一个讲。第一个改命绝招，在职场和团队里布下太极黑白的人脉聚气阵。现在的人呢，总觉得要在职场上混出头，就得拼命表现自己，把功劳全揽在自己身上，生怕老板看不见。我跟大家讲，你如果这么干，你就是在走当年西哥孤阳不生，亢龙有悔的老路。你把光芒全抢了，身边的人就全成了垫脚石。短时间内你可能升职加薪了，但时间一长，大家都在背后给你使绊子，你的风水阵就全是破洞漏风的煞气。那该怎么破？诸位记住了啊，你要学会咱们老祖宗留下的太极八卦里的视觉智慧。你们回想一下咱们传统的太极图，或者咱们练书法用的水墨宣纸，一张极其高级的画作，绝对不是全篇都闪着刺眼的白光，它需要有极其深邃的纯黑底色去衬托，需要有隆重的水墨质感去包容。在人际关系里，你就要去做那个深邃的纯黑底色，这叫什么？这叫损己益人。具体怎么实操？极其简单，就2句话：功劳往下推，责任往上揽。如果你是个项目主管，带兄弟们拿下了大单，发奖金的时候，你哪怕自己少拿一点，也要把大头分给手底下卖命干活的兄弟。在老板面前汇报的时候，绝口不提自己多辛苦，就说老板，这都是小王熬了3个通宵赶出来的，小李的数据跑得极其漂亮。你看啊，你虽然在老板面前把光芒让出去了，让自己变成了那个不显山不露水的黑底色，但是手底下的兄弟们听了，心里会怎么想？他们会觉得跟着这个老大混，有肉吃，有功劳拿，以后我得给他往死里卖命。这就叫地势坤，君子以厚德载物。你用宽厚的阴土包容了大家，大家反而会像托起一尊佛一样，把你牢牢地托在最高的位置上。把利益分出去，不是吃亏，而是在给你自己布下一个坚不可摧的人脉聚气阵啊。第2个改命绝招，斩断桃花劫，牢记七财同工的使命令。第2点，也是无数现代人最容易栽跟头的地方，感情风水。像前面讲的是一句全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直接把晚年的好风水给炸没了。很多人稍微赚了点小钱，换了辆好车，就觉得老婆变黄脸婆了，想在外面找点新鲜感，觉得这叫有本事。我跟大家讲，愚蠢至极。在咱们传统的命理规律里，有一条铁律，小学生都能听懂，叫七财同工。什么意思？就是在一个男人的命盘里，代表妻子的心和代表财富的心是住在同一个房间里的，他们是同一种能量。你对老婆好，你的财运就旺。你敢在外面乱搞桃花，就是在亲手砸你自己的财库。为什么很多大老板原本生意做得风生水起，一旦家里离了婚，或者在外面养了小三，生意马上就一落千丈，甚至锒铛入狱？因为他破坏了生命中最核心的阴阳平衡。老婆是家里的水，水主财，你让老婆天天以泪洗面，天天在家散发怨气，这叫漏水。你的财库底早就被戳破了，你还想赚钱？做梦去吧。具体怎么实操化解，诸位记住了，就4个字：边界与敬畏。
一，管住自己的下半身，更要管住自己的心。遇到外面那些狂风浪蝶，也就是所谓的偏桃花，你要立刻在心里亮起红灯，这绝不是老天爷在赏赐你，这是老天爷在考验你。过不了这一关，你的福报立刻清零。二，把你的伴侣当成你最大的财神爷来供养，每天下班回家收起你在外面的脾气，给老婆倒杯水，帮着做饭，家里的磁场和顺了，这就是最好的风水局。你绝不亏欠骨肉，绝不推卸责任。老天爷看着你是个有德行、有担当的人，自然会把更大的财富交给你去打理。第三个改命绝招，吃亏就是补财库，把你的福报池挖深。很多人天天去庙里求财拜神仙，求老天爷保佑自己中大奖发大财。可是你们知道吗？财运这个东西，它不是凭空掉下来的，它是你前世今生积累的福报池里流出来的。你如果只是个小浅坑，就算天上下一场暴雨，给你一夜暴富的机会，你也存不住，反而会被洪水淹死。这就是《易经》里说的德不配位，必有灾殃。那怎么把这个福报池挖深呢？其实大道至简，就是2个字：吃亏。古人早就讲过了，吃亏是福。你以为这只是阿 Q 精神吗？错啦，这是极其高深的命理能量转换。具体怎么实操？我给大家定3个小规矩，你坚持做3个月，看看运势变不变。一，主动买单，主动让利，和朋友合伙做小生意，本来说好5分账的，年底结算，你主动说，今年你辛苦了，多跑了几趟腿，你拿6，我拿4。诸位啊，这让出去的1成利润绝不是丢了，在无形的能量场里，它直接转化成了你的阴德，变成了别人对你的信任和死心塌地。下次有赚10倍的买卖，他第一个想到的就是你2得理，要饶人，嘴下要留情。遇到别人不小心踩了你一脚，或者服务员上错了菜，不要暴跳如雷，不要把人逼到死角。你宽容了别人1次，就是给自己消了1次业障，这就是在给你的福报池里蓄水。3，常行无相布施。什么是无相布施？就是你做好事不留名，不发朋友圈炫耀，甚至不让对方知道。比如看到路边的共享单车倒了，你顺手扶起来；看到下雨天路边有个坑，你捡块石头填上。这些极其微小、没有企图心的善意，会在暗中化作最精纯的阳气，滋养你的整个生命磁场。诸位啊，上面这3招，让出功劳做黑底色，敬畏伴侣，守住妻财，主动吃亏补足财库，这就是我今天教给大家的，连神仙都在用的改命护身符。不用你去买什么昂贵的风水摆件，不用你天天算命看相，你只要把这3点刻在骨子里，融入到你每天的起心动念中，不出百日，你身边的人际关系，你的财气和运气，绝对会有肉眼可见的极大改变。老祖宗传了几千年的智慧，那就是宇宙运行的真理，绝不会骗人，对不对？讲到这里，关于 C 哥和 H 大哥命运反差的根本原因，以及咱们普通人该怎么实操改命，咱们已经全盘托出了。咱们借着那个南方影视圈里 C 哥和 H 大哥这2位顶流巨星的跌宕人生，把易经里最深奥的人脉、家庭和事业风水给拔了个底朝天。好了，讲了这么多，我知道你们在这个信息轰炸的时代，
记性都不太好，看完视频可能转头刷个别的就忘了。所以哪怕你们嫌我啰嗦，我也得像个担心学生挂科的老先生一样，在这里再给你们做个保姆级的重点回顾。你们听好了，这几个风水禁忌打死别犯，这几个命理真相一定要刻在骨子里。第一，永远记住德位相配，老天爷给你多大的名，多大的利，你必须要有多大的修为去托底。你的德行如果像个漏勺，那赚来的钱就不叫富贵，那叫老天爷给你下的催命符。C 哥拿了国际大奖却口碑崩塌，就是最好的教训。第二，千万别犯亢龙有悔，在团队里，在公司里，不要把所有的聚光灯和功劳全揽在自己身上，把身边的兄弟当成干电池，当成工具人。你要学 H 大哥的第四坤，厚德载物，要懂得让利，懂得护短，功劳往下推，责任往上揽，用你的宽厚去滋养大家，大家才会心甘情愿把你抬到大哥大的位置上。第三，时时守住妻财同宫的底线。男人最大的风水在家里，不要用什么天下男人都会犯的错来给自己开脱。亏妻百财不入，你在外面乱搞桃花煞，亏欠亲生骨肉，败的是你祖上的阴德，最后一定会反噬到你名正言顺的子孙后代身上。管住下半身，把老婆当财神爷供着，才是最硬的护身符。第四，多吃亏，补财库，遇到事情得理饶人，有利益主动让出一分。你吃下的每一个亏，都会在无形的能量场里转化为极其精纯的阳气，把你的福报池挖得深不见底。诸位，这全都是古人几千年总结出来的血泪智慧绝对不是瞎说，你们一定要牢牢记住。现在我要给诸位讲今天这堂课最深层的一个天机。你们有没有发现，我经常喜欢站在一个纯黑的背景前，穿一身极其深色的衣服，用这种最简单最高反差的视觉呈现来跟你们讲这些大白话。为啥？因为真正的道就在这种极简的碰撞里。人生就像是一张铺开的古朴宣纸，很多人在这个社会上拼了命的想要出头，想要成为那个最刺眼的高光，结果呢，因为没有底蕴，化成了一团乱麻。真正的智慧是你懂得去沉淀，去做那一抹极其深邃、充满水墨晕染包容感的墨色。你在那张宣纸上，只有把自己这块纯黑的底色扎稳了，你人生的那个太极八卦才能圆融地转得起来，才能生生不息所以我要告诉大家最核心的一句话，最好的风水其实是指人心，最好的命运其实是修为。很多人私信问我，哎呀，我懂了这些道理，可是怎么才能最快地改变自己当下的烂运气，给自己积攒福报呢？我跟大家讲，最高级的积福叫做法布施，也就是分享智慧。今天你听懂了这些道理，如果你只是自己捂在被窝里偷着乐，那这股能量就是死水一潭，发挥不了大作用。但是如果你今天听完，能把这个视频转发给身边的亲戚朋友，或者是那个正在迷茫中正在走弯路的家人，你的这个小小举动性质就完全变了。这不仅仅是分享一个娱乐八卦，你这是在传递易经的真理，是在帮助他们认识自己，躲过灾祸，改变命运你要知道，
一个人改变就能影响一个家族。一个浪子因为看了这个视频回头了，一个险些破碎的家庭因为懂了妻财同工保住了。这就是天大的功德，你的转发可能就救了谁一生的命运。这就是你在积累的无量功德啊！相识就是缘分，我们能隔着屏幕相聚，探讨古人的智慧，这本身就是我们共同的能量场在起作用。诸位啊，如果我今天讲的这些道理对你有帮助，请动动手指，给星途天机点个赞，关注我。你的每一个转发，每一条留言，都是在为自己和家人积福。不信，咱们就拭目以待，看看你的生活会不会因此而改变。我也极力邀请大家，现在就到评论区里留下你此时此刻的感悟，或者为你最在乎的父母、家人祈福许愿。咱们大家伙儿一起在这个评论区里汇聚起一个强大无比的正向能量磁场，互动越多，咱们大家的共同能量就越强，老天爷给咱们的回馈就越厚重。好了，今天这堂超过7000字的命理大课，咱们就彻彻底底的讲透了。懂得自然懂，去实操，去改变自己的人生轨迹。我是那个用大白话给你们讲易经的我。咱们下一期接着看破红尘因果，回见。